从未见过躲藏如此变态的国内版躲猫猫大赛，选手为了拿走8000元奖金，全部化身伏地魔和搜捕者玩起了地道战。而搜捕者为了抓到他们的直接下手，只为斩断选手的奖金梦。本期共有6名参赛选手，他们要在一座占地上万平的废弃乐园内极限藏匿起来。这里本是夏天人们清凉避暑的地方，后面突发意外就倒闭关门了。还是老规矩，只要选手1个小时不被找到，那今晚的藏匿之王称号和8000元奖金就是他的。1号选手叨叨，他作为俄罗斯版躲猫猫大赛的忠实粉丝，深知要想获胜就必须要藏得老溜，因此他选择藏在一片树叶的里面。首先，这里是在节目组规定区域的边缘；其次，叨叨还特意用树叶制作了一身吉利服，除了可以躲藏外，也可以帮他抵御寒冷的天气。2号选手李白，他的计划是藏在原先水上乐园的厕所里，为此他前一天就在这里挖了一个2米乘80的小坑。首先，坑的位置是在一进门口的地方，不容易让人起疑；其次就是厕所里面的水泥地面，也可以帮助李白降低搜捕者对这里怀疑。3号选手鸡哥，这个老六作为参加过多期躲猫猫大赛的选手，每次躲藏都喜欢藏在坤位，而这次鸡哥选的位置是一个结冰的湖面，他打算和搜捕者玩上一手伤敌1000自损800的战术，就是自己藏在湖的中心，就赌搜捕者不敢在如此寒冷的天气里面下水。4号选手张一，他想的是效仿瑞东那个老六，就藏在一进水上乐园的10倍后面，为此他也刻意在这里准备了一个2米乘1米8的小坑。张一的想法是搜捕者一定会对门口的位置比较大意。5号选手阿西西，他是想着藏在出生点的地方，和今天的搜捕者玩上一手顶级灯下黑，他把车停在不起眼的地方，然后就藏了进去，赌的就是搜捕者想不到后备箱里面能有人，但他难道就不怕人把车开走了吗？6号选手小鹏也是计划和搜捕者玩地道战，直接就藏在了水上乐园第1个厕所旁边。第一，他知道边缘的草地搜捕者不会搜索的太细；第二，挖了一个坑再钻进草丛里面的他，直接就和杂草融为了一体。随着6名选手的躲藏完毕，深夜老六争霸赛正式开始。这次的搜捕者可谓有着丰富的搜索经验，他也曾参加过多次的躲猫猫比赛，就是不知道全员伏地魔的情况下，他在1个小时内可以找出几个。本次有了场地平面图的搜捕者，计划就是先从门口的草丛开始搜索，因为他认为这里是最有可能藏人的地头。想获胜的他每一处杂草他都没有放过，为的就是把草里的伏地魔给踩出来。看来躺在地下面的张一危险了。随着他检查完石碑前面没有来到了后面，每个地上的坑他都不放过。没有走进去多远，搜捕者就感觉地下的土不对劲，他就感觉脚下的触感和踩在其他位置不一样。后面掀开木板的他就直接淘汰了张一。就这样开局短短只是过去了3分钟，伏地魔张一就光速100点。之后的搜捕者为了防止有人想卖1保1，又仔细把后面的草检查了一番，就连废弃小屋的房顶都没有放过。只是让搜捕者想不到的是，不远处的车里就静静地躺着1名选手。门口这么再也没有发现后，搜捕者顺着警戒带来到了一个废弃卫生间，只是这里面全是一片破败，除了翔就还是翔。也就是在搜捕者准备走的时候，发现了女厕墙上的红色箭头，不知情况的他上去就直接打开了。我多长？被吓坏的阿杰直接红温。并发是今天不抓到鸡哥誓不为人。出来后的他又检查起了厕所旁边的草丛，这里也正是小鹏藏身的地方。钻进去的搜捕者对着草丛就是一顿踩，此时蹲在草丛里面的小鹏也是瑟瑟发抖，根本是一点点的动静都不敢发出来。还好的是阿杰踩了一圈并没有踩到他，然后就离开去检查其他地方了。就这样小鹏躲过了第1次危机。下面搜捕者又检查了一番水上乐园冲浪去，只是这里除了冰什么都没有。这里没有发现后的他迅速检查完了边上的草丛，来到了李白藏身的位置，也就是地图上第2个厕所的位置。虽然这里面比上的厕所要大上很多，但检查了一圈的阿杰也是并没有注意到原先门口的洗手台，只因他认为这里都是水泥地，根本没有人可能会在这里遁地。出来后的他又把这边草丛挨个踩了一遍，然后就来到了鸡哥藏身的冰湖。只是由于手电不是很亮，第1次来到这里的搜捕者并没有注意到冰面上的不同，然后就去检查另一边没有水的池子了。只是不管后面搜捕者检查的多么细致，从屋子里和草里都没有任何发现。马上快走的一圈的他也是来到了叨叨的位置，这里原本就是一片树林的荒地，只是地上全被树叶覆盖起来了。他在地上做伏地魔的叨叨听到有人来了，他的内心也是紧张害怕到了极点，但最终由于没有把树叶盖全，还是让眼尖的搜捕者发现了破绽，直接就把他翻了出来淘汰出局。此时的时间已经过去了30分钟，阿杰也只是淘汰了2个人。知道时间不多的他也是加快了脚步，检查着每个可疑的位置。也就是在他专心检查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墙边上好像蹲着一个人，然后他也是迅速就追了上去。这个是节目组特意准备的神秘人 NPC， 一旦搜捕者抓到他，就可以获得一条关于选手的躲藏线索。只是这个 NPC 多少有点太能跑了，费了阿杰好大力气才把他抓到。而他给到搜捕者的信息是与水有关，这个水上乐园有3处水潭2个厕所，都和水有关，这信息范围多少是有点大。搜捕者也是知道现在就去太浪费时间了。此时的鸡哥仿佛待在水牢里面一样，直呼阿杰肯定不敢下水，
毕竟今天的温度都接近零下了。当镜头来到搜捕者这边，他现在决定还是先把草里再仔细检查一遍。也正是这个时候，他又来到了小鹏的位置。可不管阿杰怎么在草里一顿踩，甚至都从小鹏的脑袋上面跨了过去，也是没有发现就藏在草里的小鹏。最后又回到初始点草里检查一番没有发现的他，也是在阿西西藏身的后备箱上就分析了起来。这也让藏在里面听到声音的阿西西小心脏砰砰的乱跳。关键搜捕者在后面分析还不算完，为了节省时间，直接开车把阿西西给拉走了。开车又回来的他，还是怀疑他来过了2次的草丛。搜捕者不相信人能藏起来不留一点痕迹，他认为自己肯定是在这错过了什么，只是藏在草里的小鹏已经快绷不住了。毕竟这个位置搜捕者前后来了3次，最终在搜捕者一番的坚持不懈翻找之下，还是把小鹏从里面找了出来。淘汰完了小鹏，此时场上只还剩3人。后面阿杰把另一个厕所以及草丛又检查了一遍，依旧是从里面什么都没有找到。而现在唯一知道信息的也就是水，其他2处的水潭他看了太深。就在他检查最后一个的时候，也是看到鸡哥躲藏室后留下的破病，知道肯定是有人走进去了，并且他还大概率推测这个人就是鸡哥。现在的阿杰看了一眼时间还有10几分钟，不下去水下的肯定是赢定了。但阿杰想到鸡哥开场给他准备的惊喜，心里就窝火。想到这里的阿杰，他的眼神变得坚定，直接脱了鞋就走了下去。水里的鸡哥听到声音也知道自己了，看来他还是低估了仇恨的力量。最后的时间也是淘汰了鸡哥。随着比赛倒计时的结束，阿杰也是来到了李白的位置，看到水泥地还能挖动了他，属实是给阿杰震惊住了。而当阿杰看到藏在后备箱的阿西西，属实有点难崩。他想到了灯下黑，但让他怎么都没想到会有人住在了灯里。他瞬间感觉自己的水白下了。那样我们也恭喜阿仁获得冠军，并成功拿走了8000元奖金和藏匿之王的称号。如果你也喜欢此类视频，关注雪豹探长，每天带你看硬核躲猫猫。